嗨，大家好，呢个 Jessica，我想祝福大家感恩节快乐，多谢大家对我哋有信任，我哋就会继续努力，希望明年咧可以继续服侍你哋更好。大家感恩节快乐，感谢大家对我们的信任。明年我们大家一起努力，希望能做得更好。谢谢。